很多人啊，其实从来没有注意到过周杰伦的歌曲里面隐藏着很多小细节。因为我是做编曲教学的嘛，我来大家听一下他是怎么用音效的。首先啊，周杰伦特别喜欢玩音频反转，就是把一个声音倒着播放。比如说《园游会》这首歌前奏，你们听到那个那种声音，其实是他弹了一个钢琴，然后把它倒过来播放。你们听啊，我弹一个钢琴啊，然后把它倒过来放。就有一种在游乐园里面回忆甜甜恋爱的感觉了，对吧？然后还有《上海1943》这首歌，你听它前奏啊，这是什么东西倒过来放呢？是我们平时打鼓的那个镲。如果我们把它倒过来放，就有点那种时光机的感觉，好像把你拉回到1943年的上海。其实我知道有很多老粉一听说音频反转，立马就会想到你听得到这首歌，对吧？比如说我们听一下它第二段，有一句话。很多人不知道他在唱什么，你把它倒过来放你就知道了。Nice， 我也来试一下。只要你能听得到，我们听一下啊。反正就这个意思啊。然后之前我在教大家编曲的时候跟大家说过，周杰伦最喜欢用的音效就是那个啾。你会发现他10首歌里面有3首歌都有这个东西，我们来听一下。为什么这样子？连中国风都有，对吧？大家肯定还能想到很多歌曲会有这个音效，就是它一般会出现在副歌之前嘛，给人一种腾空一跃，然后画面定格的那种停顿感，也为后面冲副歌做足了准备。再来啊，周杰伦还有一首歌，他的音效从头到尾都是，就是这首3年2班，他把乒乓球当鼓打。首先我们在网上找到一个乒乓球的声音啊，然后我们来把它剪成跟原曲一模一样的节奏，你看看有多复杂。其实我们在写歌编曲过程中，对于音效的使用是非常重要的。你再比如说《开标口》这首歌，人家为什么在进副歌之前知道加一个飞机起飞的声音？就是为了卡这个声音最大值的时候，正好卡进副歌的第一拍，把人的情绪带进去。再包括一些环境音效，其实周杰伦的歌都是标杆了，比如说《一路向北》里面发动机的声音，《漂移》里面警车的声音，四面楚歌里面狗仔队拍照的声音啊。大家还能想到有哪些标志性的音效？可以在评论区里面讨论一下。如果大家想学习编曲或者即兴伴奏的话，记得帮我多点赞关注，感谢各位。